大家好，我是黄海，一个从业9年、看过2500个消费项目的投资人。国庆长假已经结束了，大家在假期里都去哪里玩了呢？有没有进行什么户外运动啊？提到户外运动的话，如果你热爱这项活动，应该对下面这几个品牌的名字都不会陌生，包括始祖鸟、萨洛蒙还有迪桑特。这些名字听起来都像是洋品牌，对不对？他们确实源自于国外，但是直到今天，他们已经被来自中国的公司收购了，就是安踏集团。安踏集团呢，依靠过去10多年的买，直到今天已经成为了中国市场当中排名第1的运动集团。让我们来看一下，在2023年上半年的时候呢，安踏集团在中国市场的业绩呢是接近300亿人民币，这个数字已经超过了耐克在中国的销售额，而耐克呢有276亿人民币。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榜单里面的第3、第4名，同样很有意思。第3名是李宁，第4名是阿迪达斯。李宁的销售额在2023年上半年呢是140亿人民币，阿迪达斯只有130亿。所以你可以发现，在中国的运动市场当中，老大安踏超过了耐克，老三李宁超过了阿迪达斯。国货崛起的趋势绝非浪得虚名。那我们来具体看一下安踏集团的财报啊。安踏集团上半年的财报不仅销售额接近300亿，它的利润也非常可观。居然在半年的时间内，安踏的利润是47个亿，而同比去年同期呢，它的利润增速也超过了30%。所以可以说，安踏这家公司它的经营实力是非常强劲的。而这个亮眼的财报背后，我们可以发现，安踏的业绩大概可以分成安踏集团的第1曲线、第2曲线和第3曲线。那安踏集团的第1曲线呢，就是它的同名品牌，也就是安踏本身，大家应该都听过哈，从小就已经买过的。上半年，安踏本身这个品牌呢，贡献了141亿的收入，但这个品牌呢，它的增速已经比较缓慢了。那安踏集团的第2曲线就是飞乐这个品牌，我们之前有一期专门的节目有介绍过，为什么它在中国市场里面能取得成功。大家如果对于飞乐感兴趣的话，可以回头看我们之前的那期视频。而飞乐是被安踏集团在15年前所收购的，所以经过了10多年的经营，它在上半年的收入呢也有120亿。也成为了公司的第2曲线。那我们可以看到，除了这2个大品牌以外，其他所有安踏集团旗下的品牌呢，共同的在财报里面呢被体现为其他品牌。你看啊，始祖鸟最初是源自于加拿大，迪桑特最早呢是来自于日本，而萨洛蒙呢是诞生于法国阿尔卑斯山的一个品牌。除了这3个最著名的之外，还包括网球行业的世界上的第1品牌威尔逊，还包括来自于韩国的户外品牌可隆。这些品牌在安踏集团的经营之下呢，在中国市场现在都在冉冉升起的状态，都发展得很好。为什么安踏集团可以把这些洋品牌做大做强呢？那今天的视频呢，我就以其中3个最著名和被讨论度最高的品牌始祖鸟、迪桑特还有萨洛蒙为例，来看一下安踏究竟有什么本领。首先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买过我刚刚提到的安踏收购回来的这些洋品牌的产品呢？如果你买过的话，请扣1；没有买过的话，请扣2。也欢迎你在评论区里给我留言，分享你购买这些品牌的用户体验。首先我们来看始祖鸟，网上一直有一个传言叫做中年男人3件宝，茅台、钓鱼、始祖鸟。这个可以看出来，始祖鸟在中年男人这个群体里面是拥有非常大的号召力的。前2周我在始祖鸟的线下门店里面逛了一圈，发现一件白 T 恤就是门店里面最便宜的单品，它的价格要1000块钱。所以说始祖鸟是个不折不扣的高端品牌，甚至是带有一些奢侈品的意味。如果你要买它的核心的冲锋衣，也就是防寒外套这样的产品的话呢，动辄4、5千块钱是非常正常的价格。而且在这种情况下，始祖鸟的很多产品依然供不应求。有一段时间还有传言，始祖鸟居然要学习爱马仕，对他门店里的产品进行配货制。很明显，这是安踏集团想从奢侈品那边学回来的经营策略，但是这个策略呢，听起来有点过分夸张了，所以目前据我观察，在门店里面还没有真正落实。始祖鸟并不是被安踏集团收购之后才变火的，在安踏收购之前，始祖鸟已经发展了20-30年的时间，在海外的高端户外这个领域里面呢，它已经拥有了非常高的人气。安踏是在2019年收购这个品牌的，收购之
之后这4-5年时间当中，最大的发展在于始祖鸟的中国市场已经做起来了。如果你在中国各大城市核心商圈里面去逛街的话，今天都能看到始祖鸟的身影。而很快呢，安踏就会把它19年收购回来的这些不同的品牌重新打包上市，其中最核心的资产当然就是始祖鸟了。而这一次上市，安踏对于始祖鸟为代表的这个品牌集团，它的估值预期是超过100亿美金。为什么始祖鸟能这么厉害啊？我们来具体分析一下始祖鸟的这个高端户外的定位呢，它的主要客群是中年人，其中又以男性为主。你看这里面就很有意思了，如果你是一位有钱的女性消费者，你可以选择的奢侈品是很多的，从 LV 到爱马仕到香奈儿。但如果你是一位有钱的男性消费者，为你度身订造的产品其实相对来说就非常少了。所以安踏肯定就看到了在男性的客群当中去打造和奢侈品同等价位的这样的一个市场机会。而用什么样的定位来切入这个男性市场，能够获得这群高端用户的青睐呢？答案就是运动户外。原因很简单，就是对于这些中年男性来说，他穿的也不可能太花哨、太时尚，他需要在穿着当中体现出来一些沉稳的气质，但同时呢，也不能太商务、太正式。除了穿西装以外，中年男性绝大部分的穿着场景其实可以用比较沉稳的运动户外的风格去满足。而对于这样的一个用户需求来说，始祖鸟可以称得上是正中下怀。所以安踏收购了始祖鸟之后呢，给了始祖鸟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定位，叫做运奢。运奢这个词呢，可以说是由始祖鸟这个品牌首创的运动型的奢侈品。安踏就把始祖鸟的门店开到了爱马仕和 Tiffany 的对面，同时也让始祖鸟去参加 T 台走秀、时装周这种以前专属于奢侈品的一些营销活动。而在售后服务和用户的活动这些层面呢，也都是对标奢侈品去运作的。根据我的市场调研所知呢，安踏的高管其实一直在控制始祖鸟的开店速度，他们不希望始祖鸟突然成为一个烂大街品牌，这样子的话，它就会失去一个奢侈品所独有的稀缺性和高端属性。所以哪怕始祖鸟一年能在中国做小几十个亿的销售额，但实际上这个速度已经是被安踏集团所控制过了。这是一个典型的奢侈品的经营策略，但这里面我觉得也有值得商榷的地方，就是始祖鸟这样的一个硬核的直男品牌，在此前一直强调的都是户外的功能性，还有它防寒的能力，现在突然要走奢侈品的路线了，会不会和它原来那个专业定位的内核有所冲突呢？这里面我也很想听一下大家的意见。你认为始祖鸟走奢侈品路线，它能成功吗？能成功的话，请扣1；不能成功的话，请扣2。好了，讲完始祖鸟，我们再来看另一个中年男人特别喜欢的品牌，也就是迪桑特。迪桑特是一个源自于日本的品牌，它主打的运动户外场景呢是滑雪、高尔夫还有铁人3项。这3个运动听起来都很高大上，对不对？但你千万别以为这样子就证明了它只是一个小众品牌。因为运动这件事情对于迪桑特来说，仅仅是他卖产品的一个钩子，或者我们叫做一个抓手。你并不需要真的每天去滑雪和打高尔夫才会去买迪桑特。迪桑特主打滑雪高尔夫，仅仅是为了给大家一种高端的感觉，因为大家会很自然的把这样的运动和高端生活方式联系在一起，所以主打滑雪跟高尔夫呢，可以更加顺理成章的赢得这些中高端人群的青睐。就好像我买了迪桑特，就感觉我也是一个经常滑雪和打高尔夫的高端人士了。在16年的时候，安踏就已经控股了迪桑特的中国业务，它的客单价比始祖鸟呢只是略低一些，但是也低不了哪去，也是一个彻彻底底的中高端品牌。一件迪桑特的 T 恤要大几百块钱，它的一条裤子也是个小2000，外套呢3-4千也非常正常。根据安踏集团的财报显示啊，迪桑特的毛利率是70%，它的经营利润率呢也超过了20%。我认为迪桑特在中国的成功原因呢，跟始祖鸟是如出一辙的。始祖鸟的定位是奢侈品嘛，它打的是最高端的人群，但除了最高端的人群以外呢，还有一大群中年男性消费者，他是具有比较强的消费实力，所以买衣服的时候呢，还是希望能够买的稍微高端一点的。对于这群用户来说，其实迪桑特就充当了他们生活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中高端运动品牌的选择。我在上个月去日本考察的时候，我也去了日本涩谷的迪桑特旗舰店，我就发现在日本市场，
迪桑特的设计是非常时尚的，是带有潮牌属性的，但在中国你根本看不到这样的影子，所以可以说安踏是非常懂中国男性消费者的。对于中国男性消费者来说，太过夸张的设计其实他们是不喜欢的。说完2个中年人喜欢的品牌，最后我们来再看一下萨洛蒙。萨洛蒙可以说是安踏第3曲线当中最受年轻人喜欢的一个品牌了。萨洛蒙最火的当然是它的机能风运动鞋哈，今年在很多社交媒体上都得到非常多的讨论度，还有人说想买也买不到，那看起来安踏的饥饿营销又成功了。那对于这个风格为什么能火呢？实际上我也是无力分析啊，因为我本人也不是这种风格的受众。我觉得这个设计风格挺浮夸的，但是它在年轻人群体当中呢又很受欢迎。我看到网上一些帖子都说这款鞋子特别百搭，所以我请我的观众当中，如果你是萨洛蒙粉丝的话，欢迎你在评论区里告诉我你认为这双鞋好看在哪里。目前萨洛蒙在中国市场的进展呢，比前面我们说的2个品牌要更加的早期一些，它的门店是最少的，它的产品也不容易买到。而因为萨洛蒙的稀缺性呢，有一些情况下它的鞋子的价格已经被炒到了原价的2倍，要2000块钱以上。从萨洛蒙的案例我们可以看出啊，不仅是给有钱的中年人做品牌，你能卖得上高价，你哪怕是针对年轻人，你能够做出他们喜欢的设计，然后再搭上户外运动这股潮流呢，你也能非常受欢迎。说完这3个品牌，大家有没有意识到安踏所主导的这些品牌，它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它们都是上千元的中高端品牌，甚至还有始祖鸟这样的奢侈品定位。所以我给安踏集团运作这些中高端品牌的方法总结成了一个公式啊，高端溢价等于小众运动乘以历史底蕴，再乘以本土化的运营能力。你看始祖鸟主打的是户外登山，迪桑特主打的是滑雪和高尔夫，萨洛蒙的跑鞋呢，主要是用在越野和铁人3项上面，但是实际上你是不用去进行这些运动，你在日常生活当中是可以去穿着这些品牌的。第2点就是历史底蕴，在我们刚刚介绍的这3个品牌当中，实际上始祖鸟才是最年轻的一个，它只有20-30年的历史。迪桑特是一个1935年成立的日本品牌，萨洛蒙是一个40年代成立的法国品牌。这些品牌在国外都经营了几十年的时间，它是自带历史底蕴的，它的高端属性和历史是有密切关系的，并不是一个人为的新品牌，你突然就卖一个高价，这样子的话消费者是很难接受的。第3点呢，就是本土化的运作能力。大家刚刚听我的分析也都知道了，迪桑特在中国和在日本几乎就是2个品牌，所以其实安踏集团给这些品牌都赋予了在中国更多的生命力，而并不是把海外的设计和产品直接拿到国内就进行一个简单的销售了。所以本土化的经营能力也是安踏旗下这些品牌成功的一个必要条件。而除了产品设计以外呢，在社交媒体上进行各种的话题的经营，还有 KOL 的合作，这也需要非常接地气的能力。所以这些能力都是安踏作为一个中国公司给这些洋品牌赋予的新的生命力。其实这里面有一点让我是深受启发的，就是安踏的这些中高端品牌，他们定价都不低，甚至都到1000元以上，但他们在过去1年呢，在中国市场都发展的非常好。而这样的一个发展趋势和宏观的市场环境其实有一点相违背。大家都知道现在是一个消费降级的时代，很多人都在说老百姓没钱了，都消费不起，为什么这样的品牌还能逆势增长呢？我给大家一个思考的角度，就是你在消费一个产品的时候，这个产品对你来说它究竟意味着什么？这个问题非常关键。如果一个产品它仅仅是一个功能属性，那一定是越便宜性价比越高越好。但是有一类的消费，我把它称为兴趣消费，这一类兴趣消费满足的是我的一个生活方式。在兴趣消费的领域呢，消费者还是倾向于买到自己喜欢的产品。俗话说千金难买我愿意，如果这个产品我喜欢，我觉得穿上这个产品之后，我对自己的感受都更好了，我都觉得自己成为一个更好的人了，那在这种情况下呢，性价比就并不是一个首选的指标。大家可以思考一下，除了户外运动以外，生活当中还有哪些消费是属于我刚刚所说的兴趣消费的范畴的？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对安踏集团旗下这些发展迅速的高端品牌还有什么见解的话，欢迎你在评论区里给我留言。我是黄海，一个从业9年看过2500个消费项目的投资人。关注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